女孩发现自己全家都是书里的大反派后，她每天利用系统偷偷吃全家人的瓜，可是没想到全家都能听到她的心声。晚饭桌上，她疯狂吐槽大哥：系统，咱来聊个哲学问题呗。我哥都快26了，咋连个女朋友的影子都没有？按理说，他们这种富二代圈子，不都该是女友日抛的主吗？可我哥身边，别说女朋友了，连只母蚊子都绕道走。他是不是身体有啥难言之隐啊？正往嘴里扒拉饭的顾明修，咀嚼的动作瞬间凝固，额头上仿佛有3条黑线缓缓滑落。顾父顾母闻声，齐刷刷的扭头，眼神里写满了吃瓜群众的好奇。说实话，他们也纳闷的紧，这小子咋就母胎 solo 至今呢？系统无语的解释道：宿主，你哥身体倍儿棒，是妈妈香，他不谈恋爱，纯粹是人家乐意单着。不过嘛，暗恋他的人倒是不少，就是性别嘛，都是男的，而且还不止一个。顾念初的眼睛瞬间瞪得像铜铃，我去，这么刺激的吗？顾父顾母也跟着瞪大了眼睛，自家儿子不招蜂引蝶，改招蜂引，难了。夫妻俩默契的放下筷子，悄咪咪的竖起耳朵，生怕错过任何一个细节。顾明修听到系统的爆料，差点没被自己的口水活活呛死。什么鬼？哪个男人觊觎他？顾念初内心的八卦之火已经熊熊燃烧，自己哥哥身上竟然这么刺激，快说！暗恋我哥的那个男的是谁？肯定是他身边的人吧？近水楼台先得月吗？系统很快给出了答案，确实有个是他身边的人，而且你们全家都认识，他叫陈哲，好像还是你哥铁的能穿一条裤子的好兄弟。陈哲这个名字一出，顾家4口人仿佛被一道惊雷劈中，脑子里瞬间炸开了锅。陈哲和顾明修那可是穿胎当裤一起长大的交情，两家关系好的跟一家人似的。毫不夸张的说，陈哲就是他们顾家的编外人员啊。顾念初偷偷瞄了眼自家老哥，不得不承认，确实是盘量条顺的大帅哥，身高腿长，宽肩窄腰，妥妥的男模身材。只是这配置为什么不斩女只斩男呢？百思不得其解，实在想不通啊。此刻的顾明修内心已经快崩溃了，他最好的兄弟居然想上他，卧槽，他浑身的鸡皮疙瘩都起来了。顾父顾母看看女儿八卦的小眼神，又瞅瞅儿子那比锅底还黑的脸色，默默的低头扒饭。哎，年轻人的世界他们是真搞不懂啊。不过夫妻俩接受能力还算强，毕竟现在社会这么开放，只要是真爱，未来儿媳妇是男是女，他们也不是不能接受。就是这事儿吧，冲击力确实有点大，需要点时间消化一下。看着自家帅的人神共愤的哥哥，顾念初在心里直摇头。哎，我哥这个铁憨憨，肯定还不知道自家兄弟对他心怀不轨吧？要不要找个机会提醒他一下，免得菊花残满地伤？顾明修内心咆哮：谢谢您嘞，不用了，我已经知道了。这顿晚饭吃的那叫一个表面风平浪静，实则暗流涌动。毕竟大家都消化着一个足以载入家庭史册的惊天大瓜。顾念初吃完饭，一溜烟的跑回了房间。他决定了，必须制定一个周密的计划，誓死捍卫哥哥的贞操。陈哲只是暗恋大军里的一个先锋，系统说以后会遇到更多。不行，男孩子的清白也很重要。我顾念初今天就要成立哥哥贞操保护协会。顾念初一回房，客厅里剩下的一家3口立刻心照不宣的聚集到了议事厅。这一家子除了被保护的太好，天真烂漫的顾念初，个个都是人精，人均800个心眼子。饭桌上对方那些微表情和小动作，早就被他们尽收眼底。你们应该也都听见初初的心声了吧？顾府率先打破沉默，顾母和顾明修沉重地点了点头。而且我们也知道了，我们活在一个书本的世界里，还他喵的是全员反派。顾府长叹一口气，眉宇间带着一丝无奈。虽然搞不懂这到底是个什么情况，但初初突然冒出个系统，我们又能读他的心，这事儿吧，已经不能用科学来解释了。明修，对于刚才饭桌上的事，你怎么看？我现在脑子很乱。顾明修烦躁地揉了揉眉心，语气里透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崩溃。他是真没想到，自己掏心掏肺的好兄弟，居然对他有那种想法。这事儿得靠你自己解决，我们当爹妈的也帮不上什么忙。顾父拍了拍儿子的肩膀，语重心长地说道：不过我们思想很开放的，未来儿媳妇是男是女，我们都不挑剔，只要你真心喜欢，什么样的都行。顾明修本来还以为爹妈在跟他开玩笑，可当他看到他们那副比珍珠还真的神情时，整个人都麻了。不是，我说你们这接受能力是不是有点过于强悍了？与此同时，回到房间的顾念初正斗志昂扬地在网上冲浪，疯狂搜索各种防狼神器，是要为哥哥的贞操筑起一道坚不可摧的长城。这个狼牙棒看着挺威猛，就是个头有点大，塞兜里怕是会当场射死。这个伸缩棍倒是不错，就是万一不小心按到开关，在公交车上突然弹出来，那画面算了，下一个。顾念初对着屏幕上的防狼道具挑挑拣拣，感觉这些玩意儿要么不够实用，要么携带起来像个移动武器库，实在是不方便。系统看着他那兴致勃勃的样子，忍不住吐槽道：你们人类这些稀奇古怪的东西是真的多，不过这玩意儿真能派上用场吗？顾念初立马不服气的反驳：怎么就用不上了？那是你不会用，你看这个防狼喷雾，小巧便携，简直是居家旅行防狼防骚扰的必备良品，遇到危险直接对着那张臭脸呲的一下，完美，就买它了。下单后他又对着系统谆谆教诲起来：以后你可得主动点，有什么新瓜必须第一时间向我汇报，别老跟个闷葫芦似的，非得等我问。你想想，今天我要是没多嘴问一句，我哥的清白要是真没了，那可咋整？突然好想口吐芬芳是怎么回事？我堂堂一个拯救反派系统，怎么就莫名其妙的沦落成吃瓜第一线了？另一边，顾明修正躺在床上毫无睡意，今天发生的事情信息量太大，他的 CPU 都快干烧了。怎么会呢？陈哲怎么可能喜欢他？该不会是搞错了吧？对，那个什么破系统，指不定就是个山寨货，数据出错了。顾明修对系统的话半信半疑，但心里终究是埋下了一颗警惕的种子。第二天一大早，顾明修顶着2个硕大的黑眼圈，端着咖啡，一脸的生无可恋。顾念初瞅着自家老哥这副被霜打了的茄子样，以为他公司出了什么大事，关切的探过头去：哥，公司遇到麻烦了，你看
看你这脸色，跟熬了3个大夜似的。顾明修一噎，这让他怎么回答？总不能说我怀疑我最好的兄弟想睡我，所以失眠了吧？他只好用眼神向父母发出紧急求救信号。顾父见状，默默地扭过头，假装在欣赏窗外的风景。顾明修瞬间无语住，这爹是亲的吗？还是顾母心软？随口找了个借口打圆场。你哥那是为私事烦心呢，跟公司没关系。哎呀，你个小丫头片子管那么多干嘛？今天不是约了你的小姐妹逛街吗？再磨蹭可就迟到了。顾念初摇了摇头，不去了，逛街没意思。要不我今天跟你去公司呗？哥，系统说我们全家都是恶毒大反派，我倒要亲眼看看我们家到底干了什么伤天害理的事儿，才落得这么个名声。要是真干了什么违法犯罪的勾当，现在悬崖勒马还来得及。所以我决定了，以后要多陪陪家人。至于那些塑料姐妹花，不联系也罢，反正也不是真心朋友。听到自家女儿妹妹这番大义凛然的心声，在座的3位大佬齐刷刷的陷入了沉默。他们要是傻到去干违法犯罪的事，那还能混成今天这样？还阻止个锤子！顾明修本想一口回绝，但架不住顾念初使出了撒娇耍赖的终极必杀技，最终只能无奈投降。兄妹俩出门时，顾母忍不住拉住儿子，压低声音叮嘱道：“在公司看好你妹妹啊，要是发生了什么事情，回来及时跟我们通个气。”这个事情的内涵可就丰富了，主要还是指顾念初和他那个不靠谱的系统。顾明修心领神会地点了点头，表示明白。一上车，顾念初就有点坐不住了，毕竟漫漫长路实在无聊。就在这时，系统的提示音在他脑海里叮的一声响起：“前方高能预警，你家司机有个大瓜，要不要现场吃一下？”顾念初的眼睛瞬间 biu 的一下亮了，吃，必须吃，有瓜不吃，天理难容。旁边的顾明修也悄咪咪的竖起了耳朵，虽然不明白一个司机能有什么惊天大瓜，但这并不妨碍他熊熊燃烧的八卦之魂。你家这位司机师傅经常开着你家的豪车出去泡妞，把自己包装成钻石王媪，已经骗了不少无知少女了。卧槽，真的假的？顾家兄妹俩不约而同的通过后视镜看向了前面那个看起来老实巴交的司机。这司机大哥长得挺憨厚的啊，没想到也是个时间管理大师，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系统继续爆料，他最近还搞大了一个女大学生的肚子，那姑娘现在正四处打听他的底细呢，而且已经查到他是你们家公司的人了。不出意外的话，明天他就会杀到你们公司去，上演一出年度大戏。顾念初气得差点当场爆炸，搞半天这脏水是直接往我们家泼啊！这要是真闹到公司，我们家的脸还要不要了？再要是被那些无聊的八卦号捅到网上去，那后果简直是核弹级别的。顾明修心里也腾起一股火气，但相比于顾念初的炸毛，他显得冷静多了。毕竟这种事情处理起来并不算棘手。说起来，这系统要是没胡说八道，倒还真是帮了他们一个大忙。否则等事情真的闹大了，他们就算浑身是嘴也解释不清，吃瓜群众只会觉得他们是在甩锅。顾念初绞尽脑汁想对策，可惜他那个塞满了吃喝玩乐的脑袋瓜子，此刻就像断了网的路由器，根本蹦不出一个像样的办法来。呜呜，脑子不够用怎么办？要不就随便找个理由把他给开了。系统毫不留情地泼了盆冷水，没用的，人家姑娘连你们公司大门朝哪开都摸清楚了，现在开除，黄花菜都凉了。顾念初急了，那你说咋办啊？总不能坐以待毙吧？系统叹了口气，恨铁不成钢的提示：你旁边不是坐着一个现成的智囊团吗？告诉你哥啊，他比你聪明多了，这种小事对他来说就是动动嘴皮子的事儿，你这脑子啧。系统后面的话虽然没说出口，但那股子嫌弃的味儿，顾念初隔着脑电波都闻到了。顾念初当场不乐意了，你这是赤裸裸的人身攻击，谁还不是个小机灵鬼了？我好歹也是正经名牌大学毕业的。顾明修悄悄瞥了一眼旁边这个气鼓鼓的傻妹妹，看起来确实不太聪明的样子。顾念初偷偷瞄了瞄哥哥的侧脸，这事儿该怎么开口呢？直接跟他摊牌，要不试试？顾明修听到他这个大胆的想法，瞬间无语住，果然不太聪明，直接说：认真的吗？他就不怕我把他当神经病抓起来吗？顾念初已经顾不了那么多了，在车里当着司机的面肯定不能直接说，于是他果断掏出手机，手指翻飞，直接给顾明修发了条信息。手机叮咚一声，顾明修解锁一看，脸上的表情瞬间变得五彩斑斓，堪比调色盘。只见屏幕上赫然显示着：哥，10万火急，有个惊天大瓜我必须告诉你，你可得坐稳了。就是你那个司机是个披着羊皮的狼，开着咱家的车到处骗财骗色，他把一个女孩子的肚子搞大了，人家明天就要杀到公司来闹事了，你快想想办法。顾明修缓缓转过头看向顾念初，只见他挤出一个比哭还难看的笑容，眼神里还带着一丝谄媚。顾明修内心无力吐槽：你就不能编个靠谱点的借口吗？这么直白，我要是不信怎么办？如果不是能听到他的心声，我估计真会以为他脑子被门夹了。毕竟这司机平时看起来挺老实本分，车技也不赖。系统此刻也陷入了深深的无语，他以为顾念初会找个合情合理的借口，谁知道这姑娘这么虎，直接就上去了。这别人要是能信，那真是活见鬼了。看着自家哥哥那一言难尽的脸色，顾念初也觉得有点尴尬。我也想找个好借口啊，可这借口从哪儿找呢？谁会没事去扒一个司机的私生活啊？顾明修看着自家这个从小傻到大的妹妹，无奈的叹了口气，算了，傻了这么多年了，突然变聪明了才叫人害怕。他指尖微动，回了条信息过去，我会去查的。看到这条回复，顾念初悬着的心总算落了地。哥哥说会查，那就一定会查，这事儿稳了。一到公司，顾念初就被顾明修请进了总裁办公室，让他自个儿玩。我等会儿要开个视频会议，你乖乖待在这儿，别乱跑，有事就找刘助理。顾明修不放心的叮嘱道。顾念初立刻切换成乖巧模式，小鸡啄米似的点头。顾明修一边开着视频会议，一边还得时不时分心瞟一眼顾念初。这丫头从小就是个混世魔王，表面看着岁月静好，实际上指不定在憋什么大招，真能吓死个人。会议开到一半，陈哲的消息突然弹了出来，兄弟，上次约的露营还去不？这周末有空没？坐在顾明修旁边的顾念初眼尖的看到了这条消息，他瞬间瞪大了双眼，目光灼灼的盯着自家老哥。别答应，
千万别答应。孤男寡男的，月黑风高，太危险了。顾明修嘴角一抽，什么叫孤男寡男？这丫头是自己开创了一个新词典吗？不过她现在确实不能轻易和陈哲单独出去，但是这爬山露营是早就约好的，之前因为工作已经推了好几次了，这下子确实不好再推辞了。顾明修思忖片刻，最终还是点了头，说不定这系统这次也可能是情报有误呢，毕竟是这么多年的铁哥们儿，要是真有问题，正好趁这次机会探探虚实，看到时候系统说的是真是假。眼睁睁看着自家哥哥就这么答应了，顾念初简直气得想原地起跳，他在心里抓狂的质问系统：系统，这可咋整啊？我哥的清白怎么办？系统一副你问我，我问谁的语气，我哪知道？不过我友情提示一下，他确实会趁机对你哥动手动脚，比如摸个小手，来个熊抱什么的。顾念初瞬间感觉三观炸裂，这也太变态了吧！顾明修听得心里一阵恶寒，确实有点恶心到我了，难怪每次出去聚会，陈哲那家伙都跟个浇水似的，非要挨着我坐。顾念初立刻划开手机，光速查看自己的网购订单，防狼喷雾，现在下单，刻不容缓。会议一结束，顾念初就一脸严肃地拽住自家老哥的胳膊：哥，你这周末真要跟陈哲去爬山啊？顾明修挑了挑眉，点了点头：去啊，怎么了？顾念初欲言又止，憋了半天也不知道该怎么说。网上买的护身符得今晚才到，看来只能晚上再悄悄塞给他了。顾明修捕捉到了他的心声，网购的东西他又想买什么了？而且还是给我的。夜幕降临，快递小哥准时送货上门。顾念初做贼似的抱着包裹溜回了自己房间。顾明修本想跟过去一探究竟，但又觉得这举动有点像个变态，最终还是按捺住了熊熊燃烧的好奇心，在房间坐等开讲。你瞧瞧你妹妹，鬼鬼祟祟的在捣鼓啥呢？该不会又买了什么稀奇古怪的东西吧？顾母看着女儿那副做贼心虚的样子，忍不住开口问道。顾明修嘴角微扬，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得意，应该是给我买的东西。在公司的时候，我听到他在心里嘀咕，说晚上要送我个礼物。顾家父母一听这话，瞬间不满意了，凭什么就给你一个人送？顾父看着儿子那副欠揍的炫耀模样，手心瞬间就痒了，恨不得立刻来一套父爱如山组合拳。你小子干了什么好事，能让他主动给你送礼物？顾明修略带凡尔赛的轻咳一声，可能是今天把他伺候的太周到了吧。顾念初在公司这一天，那嘴就没闲着，零食、水果、下午茶应有尽有，还有专人陪玩游戏，简直是公主级别的待遇。虽然他本意是想让这小祖宗安分点别惹事，但这服务质量绝对是5星好评。晚上8点整，顾念初准时敲响了顾明修的房门，一推开门，看着里面坐得整整齐齐的爸妈和哥哥，他整个人都懵了。他在心里疯狂摇晃系统，这什么情况？我爸妈怎么也在这儿？这下我怎么把东西拿出来啊？系统淡定的回应，直接拿出来不就行了？顾念初差点崩溃，这玩意儿是能当众拿出来的吗？我特意挑这个时间，就是想私底下给我哥啊，什么东西还得私底下给？顾父顾母交换了一个眼神，满脸都是吃瓜群众的问号。顾明修心里突然升起一股不祥的预感，顾念初只能硬着头皮走过去，把手里的盒子递到顾明修手上。哥，这个给你的。顾父顾母的嫉妒值瞬间拉满，咬牙切齿的起哄道：既然是初初特意送你的礼物，那还不快打开，让我们一起开开眼？顾明修下意识的就想拒绝，但顾父手速极快，一把将盒子抢了过去，直接掀开了盖子，看着盒子里整整齐齐码着的4瓶防狼喷雾，一家人当场石化。顾念初此刻的脚趾已经尴尬的在地上抠出了3室一厅，心里疯狂呼叫系统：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系统无语，能怎么办？凉拌呗！真不知道这货是怎么混上恶毒女配这个角色的，剧本是不是拿错了？顾明修盯着那4瓶护身符，面容僵硬的挤出一句话：这是什么意思？顾念初干笑2声，一边解释一边脚底抹油往外挪。哥，我今天不是看到你消息了吗？你周末不是要和陈哲去爬山露营吗？这个是我给你准备的，男人在外也要好好保护自己，对吧？我还有点事，就先走了哈，晚安。话音未落，他人已经像一阵风似的溜了，只留下屋子里3个满脸写着我是谁我在哪的成年人，和陈哲一起去爬山。顾家夫妇难以置信地看向自家儿子，顾母有些为难地开口：明修啊，你真要跟陈哲一起去爬山露营啊？顾明修深吸一口气，沉重地点了点头。他约了我好几次了，之前都用工作当借口推了，这次实在是不好再拒绝了。顾父看着儿子这副视死如归的样子，也清楚他心里那份五味杂陈的别扭劲儿，重重地拍了拍儿子的肩膀，一副出谋划策的军师模样。怕啥？不就爬个山露个营吗？你把你妹妹孝敬的这4瓶护身符全带上，揣兜里贴身放好，懂不？晚上睡觉必须一人一个帐篷，要不爸给你去5金店买把大铁锁，直接把帐篷拉链咔嚓一锁，保准外面的人连条缝都扒不开。顾明修的嘴角不受控制的抽搐了2下，爸，这也太离谱了点吧？不至于搞这么大阵仗吧？顾家夫妻俩立刻异口同声的瞪眼反驳：怎么就不至于了？男人出门在外也要好好保护自己。瞅着自家爸妈这如临大敌的紧张架势，顾明修彻底词穷，那心情简直是无语他妈给无语开门，无语到家了。最终他在二老那既担忧又充满期盼的复杂目光注视下，还是认命的把4瓶防狼喷雾揣进了包里，郑重承诺周末爬山绝对装备在身。另一边，顾念初一溜烟跑回自己房间，一头扎进被子里，把自己裹成一个卷饼，内心疯狂尖叫：啊！我爸妈怎么会蹲在我哥房间里啊？刚才那场面简直是大型社死现场，我明明是掐着点，算准了他们快睡了才过去的，谁能想到人算不如天算，还是撞了个正着。完了完了，他们不会觉得我脑子有那个大病吧？系统慢悠悠的回话：宿主淡定，只要你不尴尬，尴尬的就是他们。再说了，你那番话没毛病啊，男生保护自己天经地义。顾念初咬牙切齿：我真是信了你的邪，谢谢您嘞。时间一晃就到了周末，顾念初因为这事儿翻来覆去了一宿，压根没睡着。天刚蒙蒙亮，他就顶着2个黑眼圈，像个门神似的蹲在了顾明修的房门口。顾明修睡眼惺忪的一拉开门，压根没注意到脚下还有个障碍物，一只大脚眼看就要落下去，脚下留人。顾念初眼睁睁看着那只43码的大脚在他头顶投下一片阴影，魂都快吓飞了。顾明修猛地一个机灵，闪电般收回脚，
他低头看着地上蹲着的这个小土豆，你是一大早没事干闲的慌吗？在我门口当蘑菇呢？顾念初一边揉着自己蹲麻了的腿，一边龇牙咧嘴的撑着墙站起来。我这还不是为了你，你今天真非得跟陈哲去啊？顾明修重重的叹了口气，感觉耳朵都要起茧了。尽管知道他是好心，但这同一个问题一天800遍的问，谁受得了啊？他有气无力的回答，去。我说祖宗，你每天都跟复读机似的问一遍，不嫌烦吗？顾念初在心里翻了个巨大的白眼，我嫌烦，我要不是怕你羊入虎口，谁乐意管你这破事啊？就在这时，系统突然冒出来，温馨提示哦，陈哲还特意为你哥准备了美酒。顾念初瞬间警铃大作，酒，他想干嘛？灌醉我哥然后图谋不轨？司马昭之心路人皆知啊！听到系统的播报，顾明修的心猛地一沉，立刻竖起了耳朵。系统继续爆料，具体想干啥我可不清楚，我只知道他不仅准备了酒，还只准备了一个帐篷。顾明修立刻掏出手机，飞速翻出聊天记录，果然昨天陈哲发来消息，大包大揽的说帐篷什么的都交给他，他全搞定。好家伙，这就是他所谓的全搞定，就这么搞定一个帐篷。听完系统的连环暴击，顾念初更不放心了，他上下打量着自家这个盘量调顺、堪称行走的荷尔蒙的哥哥，一张小脸都快皱成了苦瓜。哥，你非要去我也不拦着，但我送你的那个防身利器，你可千万得带上啊！顾明修的面部肌肉僵硬地动了动，重重地点了下头。本来他还觉得带一瓶都多余，现在看来4瓶全带上都不一定够用，必须以防万一。他内心欲哭无泪，被自己穿一条裤子长大的兄弟给惦记上了，这事说出去，怕是连狗听了都得摇头吧。吃完早餐后，顾明修就在全家的注视下出门了，他还拿了顾府的一个帐篷才走的。目送兄长顾明修的车消失在街角，顾念初轻叹了口气，心中五味杂陈，能做的他都做了，剩下的只能听天由命。哎呀，别太担心了，系统安慰道，那个陈哲充其量也只是占点小便宜，不敢真把你哥怎么样的，占便宜还不够严重吗？我哥可是个黄花大闺男。顾念初在心里愤愤不平，一旁假装看报的顾父和品茶的顾母耳朵竖得老高，听到黄花大闺男这个新奇的词，差点被自己的口水呛到。两人对视一眼，竟觉得这形容异常贴切。儿子长相条件样样拔尖，偏偏性子冷硬，嘴巴又毒，身边别说姑娘了，连个走得近的异性都没有。顾念初依旧不放心，你之前说喜欢我哥的男人不止一个，还有谁？顾父顾母不约而同地端起杯子，以喝水为掩护，不动声色地又凑近了些，事关儿子的清白，这可是天大的事。系统沉默了几秒，似乎在调取数据，还有3个，一个是和你父亲关系不错的生意伙伴，一个是那位伙伴的儿子，还有一个是你哥大学的学弟，不过他已经结婚生子，只是还在暗恋。这番话如同一道惊雷，炸得顾念初头脑发懵。他那个脾气火爆、言语刻薄的哥哥，竟然成了什么直男天才？那些人眼睛都有问题吧？我哥那张嘴谁受得了？顾念初简直无法理解，每次和顾明修说话，他都想动手好吗？身后的父母同样目瞪口呆，连忙喝了口茶压惊。活了大半辈子，没想到最刺激的八卦竟来自亲生儿子。顾父立刻掏出手机，将这惊天大瓜火速发给了顾明修。远在车上的顾明修看到消息的瞬间，脸色铁青。生意伙伴的儿子，还有那个不知名的学弟。他额角青筋暴起，前面的新司机吓得大气不敢喘。之前那一个已经被开除了，顾明修把事情处理得很干净。之前那个司机以强奸罪入狱，而家里的吃瓜大戏才刚刚拉开序幕。顾母不知从哪摸出一包瓜子，悠闲地嗑了起来。电视里放着他爱看的偶像剧，可是他的注意力却全在女儿身上。顾父见状也默默加入了进来，一边吃瓜一边嗑瓜子，气氛竟有几分诡异的和谐。顾念初的好奇心被彻底勾起，那个和我爸关系不错的合作伙伴，不会是赵叔叔吧？咔嚓一声，顾父顾母嗑瓜子的动作同时一顿，不是他。系统语调平淡，却投下一枚重磅炸弹。他喜欢你吧？噗！顾父一口水尽数喷了出来，客厅陷入死一般的寂静。顾念初和顾母仿佛被按下了暂停键，彻底石化。爸，你没事吧？顾念初回过神，连忙抽了纸巾递过去。顾父擦着嘴，眼神躲闪，干巴巴的指着电视，这电视剧太离谱了，吓得我水都喷了。顾念初瞥了一眼屏幕，男女主正以一个匪夷所思的角度摔在一起，然后精准的吻上，确实挺离谱的。然而顾母此刻的目光却像探照灯一样，在自己丈夫身上来回逡巡。年过40的丈夫，身材并未走样，眼角的皱纹反倒平添了几分儒雅稳重。他知道他魅力不减，可万万没想到，这份魅力竟然男女通杀。感受到妻子那锐利又充满审视的目光，顾府的后背瞬间窜起一股凉意，冷汗都快冒出来了。眼看话题从哥哥歪到了父亲身上，顾府只觉得冤枉，这事又不是他的错，他自己也毫不知情。顾念初却不依不饶，缠着系统继续深挖，系统也只能有求必应，毕竟是自己绑定的宿主，哭着也得宠下去。喜欢你哥的是一对父子，姓许，老的叫许正，小的叫许克。系统的声音透着一丝警告，这两人都不是善茬，我劝你们家最好和他们保持距离。顾念初眉头微蹙，许家与顾家虽非世交，但因生意往来，关系一直不错。他们做了什么违法犯罪的事吗？差不多。系统冷冰冰的回答，你们家未来的悲惨结局就有他们的手笔，他们还计划在你们家出事后彻底控制你哥哥。这话像一把淬了毒的尖刀，让顾念初浑身发毛，仿佛有无数只狮子在身上爬行。不行，绝对不能让那种结局发生。顾父顾母闻言，脸色也瞬间凝重，他们自认待许家不薄，却不料对方竟包藏如此祸心，不仅觊觎他们的儿子，还想置他们全家于死地。夫妻俩交换了一个眼神，不约而同地拿起了手机。顾母立刻将此事告知了远行的顾明修，而顾父则陈声安排人手彻查许家底细。顾念初又将话题拉回了父亲身上，那喜欢我爸的赵叔叔，他会不会演？顾家夫妻立刻又支起了耳朵，顾母更是意味深长地瞥了丈夫一眼，看得顾父鸡皮疙瘩都起来了。赵刚是好人，系统这次的回答带了些许温度，他虽然喜欢你爸，却是个正人君子。在原本的结局里，你家出事后，是他一直在背后默默帮助你们，最后还替你们全家处理了后事。这番话让顾家人
人心中五味杂陈。顾母看向丈夫的眼神复杂难明，既有看不出你魅力还挺大的调侃，又有几分感慨。顾父则连忙擦着冷汗，用眼神向妻子表忠心。天地良心，我可什么都不知道。我们青梅竹马这么多年，我心里只有你。确实，两人从初中同学到高中恋人，再到大学步入婚姻殿堂，感情一直恩爱如初。顾父的心思全在妻子和一双儿女身上。顾母轻哼一声，算是暂时放过了他，只是心里不免唏嘘。赵刚也是个可怜人，爱上了一个注定得不到的人。得知赵刚并无恶意，顾念初也松了口气。这一上午的瓜，虽然吃的是自家的，却也吃得惊心动魄。另一边，顾明修在车上接收着母亲发来的连环信息，整个人都快麻了。他们顾家的男人到底有什么魔力？怎么吸引的全是男人？不过当务之急是解决那个恶心的许家。车行至约定的山脚，陈哲早已等候多时，他热情地迎上来，给了顾明修一个大大的拥抱。叫了你这么久才肯出来，最近很忙啊？顾明修不动声色地拉开些许距离，微笑道：是啊，公司事情多。两人寒暄几句，便开始登山。露营的装备已提前送上山，他们只需轻装上阵。看着走在前面神色如常的陈哲，顾明修的心情前所未有的复杂。那张熟悉的笑脸背后究竟藏着怎样的心思？尽管内心对系统的判断存疑，顾明修还是谨慎地将妹妹给的防狼喷雾揣进了口袋。登山途中气氛意外的和谐，除了刻意避开陈哲偶尔的肢体接触，一切都还算自然。然而远在顾家的三人却早已坐立难安。顾念初怕自己的心声被父母察觉，早早躲回了房间。而顾父顾母这对老油条表面上波澜不惊，私底下却靠手机短信交流着内心的焦灼。与此同时，山顶上顾明修和陈哲已经架起了烧烤架。陈哲看到顾明修带来的帐篷，笑着打趣：不是说了别带东西吗？我都准备好了，以防万一。顾明修不动声色的回应：有个备用的总没错。陈哲没再多言，两人一边烧烤一边聊着工作和生活，气氛融洽的仿佛什么都没发生过。顾明修看着对面谈笑风生的陈哲，心底却轻轻一叹，他们从小一起长大，兴趣相投，脾性相近，若没有那些乱七八糟的心思，该有多好。夜幕降临，天色渐沉，陈哲一边收拾着残局，一边提议：时间不早了，早点休息吧，明天还得早起拍日出，难得来一次，不留个纪念太可惜了。顾明修嗯了一声，开始搭建帐篷。那是一种自动帐篷，方便快捷。看着并排立起的两个帐篷，陈哲终于忍不住开口：其实一个就够了吧，山上冷，两个人睡还能互相取暖。此话一出，顾明修心中咯噔一下，面上却依旧平静无波。还是两个吧，方便些，也不影响彼此睡眠。开什么玩笑，就算不知道陈哲的心思，两个大男人睡一个帐篷也太过别扭。陈哲碰了个钉子，便没再坚持。夜半，山风呼啸，幸而装备齐全，倒也不觉得冷。顾明修听着帐外的风声，渐渐有了睡意。他不禁开始怀疑，或许真的是系统搞错了，毕竟陈哲至今未有任何出格的举动。然而凌晨2点，一阵悉悉索索的轻响将他惊醒。他微微睁眼，借着月光，清晰的看到一个熟悉的人影正在他的帐篷外鬼鬼祟祟。是陈哲。顾明修躺在睡袋里，静静的看着那个人影的动作，心中一片冰冷。幸好听了老父亲的叮嘱，他特意用一把小锁锁住了帐篷拉链。帐外的陈哲显然有些烦躁，他没想到这帐篷竟然拉不开，好不容易创造的独处机会，难道就要这样白白浪费？帐内，顾明修默默握紧了手中的防狼喷雾。现在他再无半分怀疑，哪个正常人会半夜3更来撬别人的帐篷？他已经想好了对策，只要陈哲敢闯进来，他就毫不犹豫地喷过去，然后就用受惊下措把驱蚊水当武器的借口搪塞。此刻山下的顾家也同样一夜无眠。顾念初在床上翻来覆去，不停地骚扰系统：怎么样了？我哥没事吧？系统被他问得不耐烦，都说了800遍了，你哥没事。他谨慎得很，用锁把帐篷锁了，陈哲进不去。放心，他吃不了你哥的豆腐。得到肯定的答复，顾念初稍稍安心，却又好奇哥哥为何会带锁上山。而另一边，顾父顾母也在焦急地给儿子发着信息，只是此刻的顾明修全副心神都在帐外的陈哲身上，根本无暇顾及手机。折腾了近半个小时，陈哲终于放弃了，悻悻地回了自己的帐篷。帐篷外终于恢复了寂静，顾明修紧绷的神经才稍稍松懈。他给家人报了平安，心里却已然做了决定，这段友情可以维持，但任何更亲密的关系到此为止。天一亮，顾明修便胡乱拍了几张日出的照片，匆匆收拾行囊，以工作繁忙为由，执意下山。陈哲的脸上看不出半点昨夜的痕迹，依旧是那副温和的笑容，甚至还带着一丝惋惜。这么忙，才一晚就急着回去。不得不说，陈哲忍耐力真有够可以的。顾明修若不是有系统提醒，怕是真会被这张无害的脸骗一辈子。顾明修面色如常的淡然回应：没办法，公司事务缠身。说罢便转身离去，我先走了，你也早点下山。告别陈哲，他几乎是头也不回的朝山下狂奔。山间的冷风刮过耳畔，身后仿佛有无形的猛兽在追赶。与此同时，顾家别墅里气氛同样凝重。顾念初顶着2个硕大的黑眼圈，像只焦躁的土拨鼠，在客厅里来回张望。系统被他烦得快要数据紊乱，已经在路上了。你怎么这么烦人啊？顾父顾母则故作镇定地坐在沙发上，飞快敲击手机屏幕的手指却暴露了内心的波涛汹涌。8点整，门终于开了。顾明修走了进来，头发凌乱，衣衫褶皱，一脸的疲惫。顾念初倒吸一口凉气，在心中对系统发起了灵魂拷问：系统，你不是说没事吗？我哥这副样子，分明是被人狠狠蹂躏过了。我以我的统哥保证，绝对什么都没发生。系统极力辩解。顾明修饿得前胸贴后背，一进门就直奔厨房，根本没空去听妹妹的心声。顾念初却不放过他，小心翼翼地凑上前：哥，昨晚玩得开心吗？顾明修瞥了他一眼，随口答道：
还行，就是山风太大，睡得不太好，睡得不好。顾念初脑中警铃大作，这不就是被折腾了一晚上的铁证吗？顾明修刚把一大口面包塞进嘴里，听到这句话，顿时一口面包就噎在了喉咙里，他憋得满脸通红，捶着胸口说不出话来。他为什么脸红？顾念初的脑回路再次跑偏，童子，你看我哥这神情，他好像还挺陶醉的。此言一出，一旁偷听的顾父顾母险些当场晕厥过去。系统终于忍无可忍，在顾念初脑中咆哮：陶醉个毛线！你哥要被你噎死了！顾父眼看儿子脸色由红转紫，猛地从沙发上弹了起来，只听啪的一声，顾父一记降龙18掌正中顾明修后背，那口堵在喉咙的面包总算被拍了出来。顾明修大口喘着气，一转头就看见自家傻妹妹还愣在原地，一副状况外的无辜模样。他气不打一处来，握紧的拳头蠢蠢欲动，还陶醉？陶醉个头！他差点被噎死。这个傻妹妹还在那里琢磨他陶醉昨天晚上的事情。顾母看着儿子捏紧的拳头，眼疾手快，一把将傻女儿拉到一边：你哥累了，别在这儿添乱，自己玩去。被关在门外的顾念初一脸委屈：童子，我是不是被孤立了？爸妈以前最疼我了，现在怎么开始偏心我哥了？系统有气无力，能不能别叫我童子？土死了，这不是显得亲近吗？顾念初振振有词：你快说，我哥昨晚到底有没有事？说了800遍了，没事，他就是狂奔下山累着了。狂奔下山！顾念初脑中瞬间浮现出一只捶着胸口嘶吼着冲下山的金刚。厨房里，顾明修正一五一十地向父母交代昨晚的惊魂记。顾母一边嗑着瓜子，一边听得津津有味，时不时还点评2句。那以后怎么办？顾父叹了口气，颇为唏嘘，毕竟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情分，总不能说断就断。顾明修也头疼不已，先这样吧，维持普通朋友关系，以后尽量避免单独相处。吃饱喝足，顾明修回房补了个回笼觉，直到中午才神清气爽地醒来。不过醒来却听见楼下父母的争执声：赵刚单独约你出去想干嘛？我可告诉你，长点心眼。顾母的声音里满是警惕。顾父一脸为难，人家约我钓鱼，我怎么拒绝？再说我们经常一起，他一直都很有分寸，我同意你去了吗？我只是让你当心点。顾明修扶额，差点忘了自家老爸也有个同性爱慕者，他们顾家的男人到底是什么吸引男人的体质？不过赵叔和陈哲不同，赵叔为人谦和有礼，对母亲尊敬，对自己和妹妹也疼爱有加，与父亲相处更是恪守分寸，从未逾矩。想到这，顾明修稍稍宽心。可当看到父亲拎着渔具准备出门时，他还是没忍住提醒了一句：爸，注意分寸。顾父的脚步一个踉跄，差点没把渔具扔了。这都什么事儿啊？他现在连门都不敢出了。突然他灵光一闪，目光投向了楼上，对，带上那个只知道追剧吃零食的丫头。于是还穿着睡衣的顾念初就这么被亲爹从被窝里薅了出来。看着双眼放光的老父亲，他吓得缩了缩脖子：爸，我最近没犯错吧？顾父笑得一脸谄媚，脸上的褶子都挤成了一朵花。乖女儿，跟爸去钓鱼好不好？你还没钓过鱼吧？今天带你见识见识。顾念初惊恐的后退2步，悄悄拽了拽顾明修的衣角：哥，爸该不会是想把我卖了吧？顾明修无语，他真的受够了这群戏精家人。最终顾念初还是被半推半就的塞进了车里，心里七上八下的。童子，我爸到底要干嘛？他钓鱼可从来不带我妈，今天这是抽什么风了？顾念初在心里嘀咕。系统懒洋洋的回应：钓鱼就是钓鱼，至于为什么带你，我也不知道，可能他需要一个鱼饵。童子，你学坏了。听到这番对话，顾父心里乐开了花，看来以后出门带上这丫头准没错，简直是最佳挡箭牌。到了钓点，老远就看见了等候的赵刚。童子，我爸竟然出来私会！顾念初内心警铃大作，顾父差点一口老血喷出来。私会？他要是真私会，能带上他这个电灯泡吗？顾哥，赵刚笑着迎上来，看到顾念初，笑容愈发真诚。初叔也来了，今天叔叔教你钓鱼，保证让你钓条大鱼。赵刚温和的态度让顾念初瞬间安心下来。若不是系统提醒，谁能看出他对自己老爸那点不可言说的心思呢？顾父已经架好了自己的装备，随手递给顾念初一根迷你鱼竿，这个给你。顾念初看着手里那根细得像牙签的鱼竿，满头黑线，这玩意儿是钓鱼还是钓螺丝？更离谱的是，连鱼饵都没有，只给了他一把小板凳，把他安排在自己和赵刚中间。系统，我爸这是让我上演姜太公钓鱼，愿者上钩吗？连个饵都不给，新手保护期嘛，有没有鱼饵都一样，加油！系统一本正经的胡说八道，顾父差点笑出声。这系统是越来越有意思了，还是赵刚贴心，很快帮他准备好了鱼饵。初鱼饵放这儿了，每次挂一点点就好，钓到大鱼，叔叔烤给你吃。顾念初用力点头，心里感慨万千，这么靠谱的人，怎么就看上他那个不着调的爹了呢？顾父内心尖叫，看上我怎么了？我年轻时也是风流倜傥的好吗？或许真是新手光环附体。顾府和赵刚那边还颗粒无收，顾念初这边却跟菜市场进货一样，一条接一条，忙得不亦乐乎。哈哈哈，丰收了！看来我真是个钓鱼天才。顾念初的嘴都快咧到耳根了，看着女儿桶里活蹦乱跳的鱼，顾父心里酸溜溜的。明明是同一片水域，怎么鱼就全往他那跑呢？这钓点似乎是个会员制的高档场所，来往的人非富即贵。1个小时后，人渐渐多了起来，顾念初的进货速度也慢了下来。闲得无聊，他又开始骚扰系统。童子，来点八卦解解闷呗，八卦多的是，就看你想听哪个了。你们这圈子可真够乱的。顾念初目光一扫，忽然在不远处锁定了一个熟悉的身影，那不是豪门圈里出了名的模范丈夫吗？他与妻子的爱情故事可是流传甚广的佳话。灰姑娘嫁入豪门，多年恩爱如初。然而他身边的那个女人却不是他那位出身普通的妻子。系统，那男人身边是谁？他不是模范丈夫吗？怎么跟别的女人出来玩？顾府闻言，脖子咔的一下扭了过去，速度快的让一旁的赵刚都吓了一跳。顾哥，没事吧？没事没事。顾府尴尬的笑了笑，活动活动脖子。好家伙，钓个鱼
鱼都能吃到一手新瓜。系统开始爆料，什么模范丈夫都是装出来的，娶他妻子不过是因为他家是普通好掌控罢了。所谓的恩爱，全是公关团队的杰作，为了维持他深情人设的假象。顾念初皱眉，心底涌起一阵厌恶。亏他还以为撞见了真爱，原来又是一场精心编排的戏码。那他身边的女人是谁？总不能是养在外面的情人吧？系统语出惊人，不是情人，是他兄弟的老婆。卧槽！顾念初和顾父内心同时爆了粗口。顾父不动声色地将椅子往那边挪了挪，赵刚只当他是躲太阳，并未多想。他兄弟知道吗？该不会被蒙在鼓里吧？知道。系统慢悠悠地抛出更劲爆的消息，他兄弟不就在那儿吗？看见旁边那个胖子没？就是他。这一下，顾念初和顾父的三观被彻底震碎，两人努力克制着，既想看戏，又怕被赵刚发现，眼睛都快斜成了斗鸡眼。所以我说你们这圈子乱，有钱就寻求刺激，别人的老婆就是香。系统总结道。顾父很想反驳，他可是24孝好老公，可别一竿子打死一船人。他心里痒痒的，恨不得立刻把这惊天大瓜分享给老婆。那个所谓的模范丈夫叫李云，他妻子赵淑华和顾母也算熟识，时常一起逛街参加太太剧，也不知道赵淑华对丈夫这些龌龊事究竟知情几分。另一边，顾念初已经缠着系统开始吃下一个瓜，这小小的钓鱼场简直是八卦集中营，各种毁三观的猛料层出不穷。顾父按捺不住分享欲，立刻拉了个群，命名为吃瓜一家人，唯独把瓜园顾念初排除在外。他将听来的劲爆消息一股脑发进群里，一边发一边感慨人性的复杂。此时顾母正在太太局的聚会上，其中就有赵淑华。看到丈夫发来的消息，她震惊的目瞪口呆，再看向一旁笑得温柔端庄的赵淑华，实在看不出半点端倪。这对夫妻竟将模范人设经营了数十年，若不是系统揭穿，谁能想到背后如此不堪？正在公司的顾明修也被拉进了群，本是随意一瞥，结果彻底被里面的内容刷新了认知。他没想到那些表面光鲜的叔伯辈，私下里竟玩得这么滑。钓鱼场这边，顾念初的战绩斐然，钓上来的鱼比顾父和赵刚加起来还多，条条肥美。赵刚信守承诺，为他准备了一顿丰盛的烤鱼大餐。看着忙碌而温和的赵刚，顾念初在心里叹气，赵叔叔人真好，就是眼光不行。顾父悄悄翻了个白眼，这话他今天已经念叨800遍了，看上他就是眼光不行。也罢，被这丫头一搅和，心里那点别扭倒是烟消云散了。既然赵刚小心翼翼地藏着心思，他便也装作不知，没必要戳破。回去的路上，顾念初吃瓜吃得精疲力竭，靠在座位上昏昏欲睡。本以为安稳吃瓜的日子会一直持续下去，谁知他不找事，事却找上了他。不去那种宴会我去干什么？不就是变相的相亲会吗？顾念初想也不想地拒绝了母亲递来的宴会请柬，就当去玩玩吗？顾母拿着几件高定礼服在他身上比划着，不去倒显得不合群，又要被人非议。他可不希望女儿的名声被那些闲言碎语玷污。见顾念初依旧兴致缺缺，他又补充道：“你哥也陪你去，实在不喜欢，就当是去蹭顿饭。”顾念初无奈地叹了口气，正要妥协，脑海中却突然响起系统的声音：“去吧，今晚有大事发生。”传说中的男女主要出现了，一句话让房间里的空气瞬间凝固。男女主害了他们全家的男女主。随即，顾念初眼中迸发出危险的光芒，他啪的一下抓过一件礼服，转身就冲进了衣帽间。去，他倒要亲眼看看，能把他们顾家害得家破人亡的究竟是何方神圣。在他换衣服的间隙，顾父、顾母和顾明修交换了一个沉重的眼神，脸上的神情如出一辙。虽然素未谋面，但那份源自未来的血海深仇也让他们心中充满了厌恶。记住，别主动挑事。系统急切地警告道：“你一旦挑事，就又走上恶毒女配的老路。你的任务是认清他们的长相，以后绕着走。凭什么？”顾念初在心里冷笑：“我没错，该躲的是他们。打住！我不是让你怕他们，是怕你惹一身骚。”系统苦口婆心：“男女主身边总会发生匪夷所思的事，他们是世界的主角。你觉醒了意识，不代表别人也觉醒了。”顾念初不情愿地嗯了一声。系统说得对，现在一切尚未发生，没必要急于一时。闭门之隔，外面的三人也听到了这番对话，他们没有出声，只是在手机上迅速地交流着。顾父本想让他们别去，但顾明修的看法更为冷静，必须去，至少要认清敌人。至于如何应对，届时再看。他坚信这一世顾家的命运绝不会重蹈覆辙。片刻后，顾念初换好礼服走了出来。顾母看着光彩照人的女儿，满眼骄傲。什么女主怎比得上她的宝贝女儿？无论长相、身材还是家世，顾念初都是顶配，否则当初又怎会是稳坐第一的恶毒女配呢？陆家是顶级豪门世家，比他们家还要厉害那么一点。陆先生和陆太太在儿子成年之后就把公司交给儿子了，两家的往来不多，大部分都是生意上的往来。不过这位顶级豪门大少叫什么名字他忘记了，连主人的名字都忘了，你觉得合适吗？脑海中系统那毫无起伏的机械音适时响起，顾念初不以为意的腹诽：“外面不都叫他陆总，反正又没交集，到时候跟着叫就行了。”身旁的顾明修头来一瞥，眼神里满是无奈。他庆幸这丫头不在公司，否则连合作方的名字都记不住，生意早就黄了。忽然，顾念初像是抓住了什么关键，双眼一亮，在心里急切地追问：“童子，这个陆总是不是就是男主？顶级豪门独子，长相肯定不差，这配置妥妥的男主剧本啊！”确实是男主配置，可惜他不是男主。系统无情地击碎了他的幻想，男主是他表弟陆景深，目前正寄住在他家。靠！顾念初的思绪瞬间奔腾起来，一出龙傲天式的复仇大戏已在脑中上演，落魄表弟卧薪尝胆，扮猪吃虎，最终一步步将这位天之骄子踩在脚下，连同陆家的万贯家产一并收入囊中。想到这里，他竟对那位素未谋面的陆总生出了一丝同情。一旁的顾明修和系统几乎能听到他脑内剧场那激昂的背景音乐，同时陷入了沉默。这天马行空的想象力，不去写小说实在是屈才了。顾明修见过陆思恒几面，那是个深不可测的男人，怎么看也不像是会被人轻易当作垫脚石的角色。殊不知，此刻正在家中的陆思恒莫名其妙地打了个喷嚏。陆夫人立刻担忧地望过来，
是不是感冒了？没有。陆思恒摇了摇头，嗓音清冷，妈，我还有些工作要处理，先上楼了。望着儿子消失在楼梯口的背影，陆夫人愁容满面。这场宴会本就是为他而办，他自己却半点不上心，就不能不工作吗？大姨又在为表哥的事烦恼。陆景深端着一杯水，适时的走了过来，笑容温和。陆夫人接过水，叹了口气，你表哥都27了，活得跟个和尚似的，离出家就差吃2块肉了。陆景深闻言，嘴角微不可察的抽动了一下，这比喻倒还挺形象。当顾家兄妹抵达时，宴会厅早已人声鼎沸。顾念初环视着这一群光鲜亮丽的宾客，感觉自己仿佛一头扎进了丰收的瓜田。童子，快，这里有没有瓜吃？漫长的宴会，若是没有八卦作伴，该多无聊。有，多的是，你想要谁的我都有。得到系统的肯定答复，顾念初的眼睛瞬间亮了，像一只误入瓜田的茶，充满了探索的渴望。原本还想置身事外的顾明修，此刻也不由自主地竖起了耳朵。公司的合作哪有吃瓜香？就在这时，一个娇滴滴的声音插了进来：初初，好久不见呀，最近去哪了？聚会都不见你人影。一个打扮的花枝招展的女人款款走来，顾念初脸上的笑意瞬间凝固了，嘴角一撇，毫不客气地回敬道：薛真真，我们之间还没好到那份上吧？这次又是跟着谁混进来的？蹭来蹭去的习惯可不好。薛真真脸上的笑容一僵，但瞬间又恢复了那副楚楚可怜的模样，水汪汪的眼睛转向顾明修：初初，我把你当朋友，你怎么能这么说我呢？这位就是你哥哥吧？这拙劣的演技和迅速转移目标的意图，顾念初看得一清二楚。他极轻地翻了个白眼，不耐烦地打断：行了，别装了，又搭上了哪个金主？小心被人家正主抓包！竟然还敢把主意打到他哥身上，简直是痴人说梦。薛真真没想到顾念初竟如此不留情面，气得脸色发白，却又舍不得这个接近顾明修的绝佳机会。他之前费尽心机讨好顾念初，就是为了搭上顾明修这条线，乃至这丫头软硬不吃，两人才彻底撕破了脸。他索性绕过顾念初，渲然欲泣地望着顾明修：顾总，初初是不是对我有什么误会？有瓜啊，就是你面前这个女人的。脑中系统的声音如同天籁，顾念初在心里回应：他的瓜，那些乱七八糟的事谁不知道？真的吗？系统的声音带上一丝戏谑，他现在正和一对父子搅和在一起，就是带他来宴会的那个男人。哦，对了，因为私生活混乱，他还染上了病，你知道吗？顾念初和顾明修如遭雷击，不约而同地向后猛退一大步，动作整齐划一。哥，顾念初紧紧抓住顾明修的手臂，神情严肃：我突然想起家里的煤气好像没关，我们得赶紧回去。现在谁还管什么男女主，保命要紧。顾明修立刻心领神会，重重地点了点头。好。薛真真看着两人避如蛇蝎的模样，气得差点咬碎银牙。她好歹也是个美女，这顾明修还是不是男人？一个大总裁居然这么听妹妹的话，真是个软骨头。尽管内心疯狂吐槽，她面上依旧维持着微笑，端起一杯酒，袅袅婷婷地走向顾明修：顾总，我敬你一杯。顾明修瞬间开启蛇形走位模式，不仅灵巧地避开了他的敬酒，甚至在他说话时都下意识地屏住了呼吸。看着哥哥这副嫌弃到骨子里的模样，顾念初在心里暗自叫好：童子，这病会通过唾沫传染吗？他刚才离我们那么近。顾念初紧张地问：放心，你们没事，不过离他远点确实比较好，这还用你说？不行，宴会结束我一定要拉我哥去医院做个全身检查。顾念初下定决心。顾明修在心里疯狂点头附议，这太吓人了。可是宴会刚开始就离场未免太过失礼，无奈兄妹俩只得留下，但从此便形影不离，并且时刻让系统播报高危人群的动向。童子，我哥的安全就靠你了，放心，交给我。于是，在流光溢彩的宴会厅里，顾家兄妹成了一道奇特的风景线。陆思恒刚一踏入宴会厅，便看到顾明修以一个匪夷所思的下腰动作躲过了一位女士的敬酒，随即迅速拉着身边的女孩闪到了一旁。陆思恒无语，这是来他的宴会上表演杂技的。顾明修什么时候变得这么活泼了？还好躲过了。顾明修刚松一口气，袖子又被轻轻一扯，他侧头，只见顾念初煞有介事的压低声音：哥，这些人私生活都乱，万一染上病怎么办？以后我一扯你袖子，就说明这人有问题，你赶紧躲远点。顾明修心中一动，原本还在为自己的反常行为寻找说辞，此刻妹妹却递上了最佳台阶，他顺势点头，扮演起对妹妹言听计从的好哥哥角色。顾念初见状，心里一阵感动，我哥从小到大都没这么听过我的话，今天真是太给面子了。听到心声的顾明修微微心虚，这哪是听话的问题，这分明是保命问题啊！在宾客们诧异的目光中，这对兄妹凭借着各种闪转腾挪的奇特姿势，硬生生从宴会厅中央漂移到了门口。希望的曙光就在眼前，就连系统都为他们捏了一把汗。加油，还有一步就出去了。然而，就在他们的一只脚即将踏出自由的那一刻，一个清冷的男声自身后响起，生生将他们定在原地。顾总，好久不见。陆思恒端着酒杯缓步走来，周围的目光瞬间聚焦于此，毕竟能让陆家继承人主动打招呼的人并不多见。顾家兄妹内心哀嚎，就差一点点，就差那一步。顾念初默默松开哥哥的手臂，在心里为他加油打气：哥哥勇敢飞，妹妹永相随，上吧。顾明修嘴角一抽：你可真是我的好妹妹。陆思恒眉头微蹙，他似乎听到了什么奇怪的声音，像是有个女孩在耳边说话。顾明修不动声色地将目光投向陆思恒，僵硬地扯出一丝笑容：陆总，好久不见。此刻他只想回家。陆思恒对顾明修印象不错，认为此人可以深交，便自然地聊起了生意上的事。顾念初对这些商业话题一窍不通，索性在脑海里和系统闲聊起来：童子，你确定他不是男主？长成这样都不是，那真正的男主得有多逆天啊！他本来就比男主优秀。至于男主，你不是说他拿了龙傲天剧本吗？龙傲天前期总有很多人比他厉害。交谈中的陆思恒再次听到了那清晰的女声和另一个机械音，他不动声色地瞥了一眼旁边百无聊赖的顾念初，他说的
的男主又是怎么回事？陆思恒第一次感到了困惑。顾念初对此毫不知情，依旧兴致勃勃地和系统吐槽。陆思恒知道他这宴会是在养蛊吗？居然能把这么多妖魔鬼怪聚在一起，真不怕出事？陆思恒瞬间脑门多了3条黑线，这是在说什么？顾明修轻咳一声以掩饰尴尬。养蛊这个词还挺形象。原本还在聊生意的2个男人，此刻心思早已飞走，注意力全悄悄地集中在了浑然不觉的顾念初身上。童子，陆思恒应该没接触过什么传染病吧？这么个大帅哥要是染上病，多可惜啊！听到这，陆思恒手里的高脚杯险些被捏碎。顾明修也竖起了耳朵，仔细聆听。在2位天生寡王的紧张期待中，系统给出了答案：没有，他和你哥一样，都是母胎单身。2位母胎单身，这系统说话怎么这么扎心？什么叫母胎单身？这叫洁身自好。顾念初赞同的点点头，没病就好。不过这种宴会还是少办为妙，这里10个人里起码5个有病，私生活乱得一塌糊涂，甚至还有共享情人的。一群人表面上自诩上流社会，私底下却混乱不堪。10个人里起码有5个有病。陆思恒端着酒杯的手微微一颤，难怪这兄妹俩刚才如临大敌，不顾形象的往门口挪。若不是自己叫住他们，恐怕这2人早已逃之夭夭。他忽然觉得刚喝下的酒有些反胃，一想到自己还和那些人谈笑风生，胃里便一阵翻涌。鬼知道那些人有没有病。顾明修听着妹妹的心声，竟对陆思恒生出一丝同情。他们可以一走了之，可陆思恒作为主人，却必须留下来面对这群毒人，甚至还得陪笑应酬。光是想想就觉得惨不忍睹。就在3人各怀心思，陷入沉默之际，系统的警报声突然响起：注意，男主和女主过来了。顾念初和顾明修猛地抬头，果然看见陆景深正带着一个清纯柔弱的女孩从不远处走来。男主女主，陆思恒循声望去，目光落在了陆景深和他身边的女人身上。看清男女主的相貌后，顾念初的期待值瞬间跌落谷底。我还以为男主长得多惊为天人呢，就这，我哥都比他好看，就这还敢跟陆思恒比？陆景深连陆思恒的脚趾头都比不上，虽然我也不知道他的脚趾头长什么样。嗨嗨，陆思恒被这跳跃的思维呛了一下，怎么说着说着就扯到他的脚趾头了？陆总，没事吧？顾明修嘴上关心，身体却诚实的拉着顾念初后退了2大步。没办法，安全第一，咳嗽带出来的细菌可是成百上亿。看着兄妹俩毫不掩饰的嫌弃动作，陆思恒心中一阵无语，好歹在他面前装一下行不行？顾念初怜悯的望着这位顶级配置的男配，继续和系统交流。他以后真的会被那个男主表弟打败，家产全被霸占，就他这气场，活着的时候不可能吧？他那个表弟站在旁边，简直就是根小白菜，完全没得比啊！活着当然不可能，所以这位顶级男配2年后就死了。死了？被男主害死的？不是，是意外，但性质也差不多。男主要走上人生巅峰，总得有个匹配的身份，于是剧情就给陆思恒安排了一场意外。男主的设定是知恩图报，所以不能让他主动害死表哥。顾明修看着身旁的商界大佬，突然觉得他比自己一家子炮灰还惨。他们好歹还是有名有姓的反派，陆思恒这纯粹是来送家产、送身份的工具人，送完就下线，惨绝人寰。陆思恒摩挲着袖扣，心中五味杂陈。他很好奇自己究竟是怎么死的。他一向注重安全，身边安保措施滴水不漏，怎么可能意外死亡？顾念初也问出了他的疑惑，就是意外，食物中毒，上吐下泻，被人从厕所发现时已经晚了，送到医院多器官衰竭，没了。顾念初倒吸一口凉气，关注点再次跑偏。那他被人从厕所发现的时候穿裤子了吗？该不会是拉到一半晕过去了吧？那岂不是人没了，还射死了？可嗨，顾明修被自己的口水呛得满脸通红，他忍不住偷偷瞥了一眼身旁脸色已经黑如锅底的陆思恒。顾明修见陆思恒面色如常，暗自庆幸他听不见自家妹妹的心声，否则怕是要当场气炸。然而陆思恒平静的表象下，内心已是惊涛骇浪，在厕所上吐下泻晕过去，还可能没穿裤子。他只觉得太阳穴突突直跳，呼吸都有些不畅，但即便如此，他依然维持着表面的镇定，叫外人看不出分毫。顾明修此刻对陆思恒的同情已达顶点，太惨了，本以为自家已经够惨，没想到还有个更惨的。他们好歹混到了大结局，这人却英年早逝，死法还如此不体面。不过他到底穿裤子没？顾明修的好奇心也被勾了起来。系统似乎也对宿主的关注点感到无语，但还是认真的分析起来。穿没穿裤子，小说没细写，不过我猜应该是没有，毕竟都上吐下泻到晕厥了，哪还来得及穿裤子？咔嚓一声清脆的碎裂声惊醒了2人。顾家兄妹齐刷刷的看向陆思恒，他手中的酒杯竟被生生捏碎了，玻璃碎片嵌进掌心，鲜血顺着指缝渗出，他却仿佛毫无知觉。陆思恒深吸一口气，迎上兄妹俩如出一辙的震惊目光，心中百感交集。先是得知宴会是个养蛊场，接着又知道表弟是天选男主，最后还预知了自己将以一种极其难堪的方式死去。表哥，大姨刚才在找你。陆景深不知何时走了过来，身边跟着那个小白花女主。顾家兄妹见状，默契的向后退了一步。来了，男女主终于来了，心里怎么还有点小激动呢？顾念初心中呐喊。顾明修悄悄瞥了妹妹一眼，激动个屁！他们家的凄惨下场可全是拜这2人所赐。不过看妹妹现在的反应，应该不会再迷恋陆景深了吧？这男人虽说长得人模狗样，气质温和，但比起陆思恒实在差得远。陆思恒只是淡淡的扫了陆景深一眼，便将目光投向他身旁的蒋岩，语气疏离：“他是谁？”陆先生好，我叫蒋岩。蒋岩羞涩的自我介绍，心中却掀起波澜。没想到这个注定早逝的炮灰男配，竟比男主还要出色，无论是容貌、气质还是家世，都远胜陆景深。如果不是那场意外，男主之位本该是他的。作为传输者，蒋岩本对成为女主与陆景深打得火热感到满意，可当他近距离看到陆思恒时，那份满意瞬间被更强烈的欲望所取代。
这才是他理想中的男主角。察觉到蒋岩眼中毫不掩饰的痴迷与算计，陆思恒眉头紧锁，心生厌恶。他随意点了点头，算是打过招呼，随即转向陆景深，语气冷淡：“有女朋友就早点告诉妈，免得他总为你张罗。”他不喜欢这个蒋岩，身为陆景深的女友，看他的眼神却像在打量新的猎物，让他极不舒服。顾家兄妹也注意到了蒋岩的眼神，那欲语还休的娇羞模样，哪有半分女主的样子？当着自己男友的面，就对别的男人暗送秋波。顾明修皱起眉头，眼中闪过一丝厌恶。这女人哪一点比得上初初？陆景深若是为了她而放弃初初，那真是瞎了眼。哥，顾念初凑到哥哥耳边，声音压得极低，以后离那两个人远一点。见他面露不解，他又补充道：“具体原因不方便说，总之你听我的就行了。”顾明修闻言，心中一阵无奈，连个像样的理由都懒得编，就这么笃定他会听话。见顾明修沉默不语，顾念初悄悄伸手在他腰间掐了一把，带着一丝警告的意味。顾明修只好无奈地点了点头，就算他不提醒，他也绝不会与那两人深交。不过，若是他们主动招惹上来，就别怪他不客气了。他可早已不是书里那个任人摆布的顾明修了。这边的暗流涌动，陆景深尽收眼底。他注意到表哥陆思恒愈发冰冷的脸色，再看身旁蒋岩那毫不掩饰的痴迷目光，心中掠过一丝复杂的情绪。他一直以为蒋岩是那种单纯美好的女孩，他主动接近她，两人三观相合，兴趣相投，一切都顺理成章。可现在看来，那份他所欣赏的单纯，或许只是精心伪装的面具。表哥，陆景深的声音打破了僵局，带着一丝刻意拉开的距离。蒋岩的事情，我会跟大姨说清楚。要是没什么事，我们就先走了。见识完男女主后，顾家兄妹就想找个借口离开。